保证。可以啊，练过锁骨是吧？你再进去点。啊！现在要是叫的话，邻居应该能听到的吧？哼，如果要叫，也应该是我叫啊，是我洗澡的时候你闯进来的，不是吗？为什么不敲门呢？嗯？我哪知道你在里面呢？再说了，你昨天就已经洗过澡了，今天早上怎么又洗啊？你有洁癖啊？我早上出去晨跑，我淌了一身汗，回来洗个澡有问题吗？再说了，这是我家，我洗个澡也要跟你打招呼。好好好，都是我的错，我错了还不行吗？你要是觉得尴尬的话，那我今天收拾东西走好了。哎。位置挺适合你啊，嗯，说说看，看见多少啊？我发誓，我发誓，我真的什么都没有看见，真的，我绝对不会把你后背有颗痣的事情告诉大家的。什么？